说过最后悔的一句话是什么？我没有你这个姐姐，这是我家，你走。你以为我还喜欢你这个妹妹吗？我早就不想看你了。大乔，你妹妹她说的是气话。我说的是实话，她本来就不是我姐。把昨天都作废，现在你在我眼前。婉儿，从今天起她就是你亲姐姐了。我才不要。穆大乔，怕黑，外痴没用。这是圣诞礼物送我的，哇，你公园圣诞礼物都没收到吧？我姐姐也送我了，明天我就带来。啊，圣诞快乐！你怎么有钱买这个？我知道你喜欢用这个完美日记的天龙唇釉，这个上嘴是丝绒哑光质地的，上嘴特别甜。现在淘宝商城有活动，热门爆款是五折起，点击下方链接可以买一件新礼盒礼，一元秒杀。淘宝1212，我想把特别实惠的新礼特别你想用一根公公手买我，你还不是我姐？当时你姐姐为了给你买再多口红，一个月都舍不得吃早饭。相信永远会到达。你在微笑吗？还有没有牵挂？你别丢下我！还有遗憾吗？敢不敢回答？真的体贴吗？又是一年盛夏，我突然想。